满城生灵今日皆入我血海。没想到此地还有你这等强者，但凭你也想拦本座，那就试试。倒有几分本事，但这招呢？血魔奇迹！和机关傀儡，炼气之道竟能走到这一步，近百年来不可能默默无闻。你究竟是谁？套上名来！其实我们很早就认识了，只是那时候你不认识我。沈基，沈毅在不在？沈健，哪个是沈健？管事大人，弟子在。你就是那个此生无望筑基的伪灵根啊！正经的药园和伙房不需要闲人，你去后山废炉院吧。废炉院那地方的几百年的破铜烂铁和药渣满地都是丹毒，去了那儿，这辈子算是彻底废了，连辟谷丹都分不到好的。后山废炉院往后归你扫。别嫌地方小，能留在宗门里吃口饱饭，那是宗门赏你的天大恩典，懂吗？弟子记下了，算你识相。一会儿自己去领杂役服，滚吧。连个落脚的干净地方都没有。爹，珠子没亮，我没本事成仙，可您拿命换来的这条道，我总得走下去。那好，这是去玄奘门的束修，再回来你可能就是仙人了。去吧，别回头。先活着，活着才有往后。沈燕，过来领份例，这是你这个月的份例和门派发的玄霜吐纳法。管事大人，名册上写着新进杂役的份例是5粒，你的份例减半。废炉院那地方损耗不大，你一个修不出名堂的伪灵根，吃这么多就够了。还有，给你10天时间，把最里头那座陈年杂志堆的外围清理了。清理不完，你连这2粒辟谷丹都别想要。谢管事。策灵执事说的没错，伪灵根五行驳杂，对灵气的感应几近于无。这条路从一开始就没给我留门。这么多废料，10天内要清理完，我得要抓紧了。那个，你一个人干这些啊？钱管事把整个废炉院都丢给你一个人，他可真够黑的，这活搁3个人干都干不完。我叫阿苗，也是杂役，跟你一样是伪灵根。你别嫌弃啊，我瞧你晌午就啃了点干窝头，这破地方丹毒重，空着肚子待久了要伤身的。我来玄霜门有1年多了，照应新来的师弟也是应该的。我看你应该和我弟弟差不多大，只是我弟弟他得了灵沈症，大夫说必须得弄到凝魂草才能续命。我平时多干点活攒得多，所以这点吃的不算啥，你拿着。谢谢。不客气，我先走啦，你早点回屋，别冻着，这后山夜里邪冷。还是感应不到。这炉子好轻，整体看起来也还算完整，纹饰还挺好看。
正好拿你当个簸箕。先把昨天那堆渣子清了。见鬼了，这地方闹邪祟！这是药香，比钱管事发的那2粒辟谷丹还要香。这炉子有古怪，是不是呢？试一会就知道了。1天过去了，还是没反应。难道是？成了，真成了！只要把渣渣变成药渣，这炉子难道是仙人的宝物不成？不能让别人看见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吃下去会死吗？死就死吧，总比当一辈子垫脚石强。真的有效，我能感应到灵气了。那炉子能把废料转成药散，不能急着下结论，得再多试几次。时光船不断流转在从前。经过这几天研究，终于初步了解了这炉子的2种用法。把废丹和废料焖在里头温养上1夜，丹药就能成为正常丹药。继续温养下去，丹药药效还会越来越好。如果只把废料丢进去不养成丹，第2天废料就会变成纯净的药料，只是转化很低，满一炉废渣，到头来也就刮出指甲盖这么一点。好在我有这满院子的废料，不过每次都要用自己的血激活，用其他生物居然没有效果。虽然最近有点血气不足，但好在我感觉马上就能突破了。炼气1层，仅仅用了不到8天的时间。前几日测灵珠不亮，所有人说我这辈子与仙缘无分。可如今有这炉子在，我或许能一炉一炉把这条路给生生喂出来。但现在最要紧的，还是不能让人看出半点异常。沈爷，你在里面吗？怎么了？沈爷，你身上有灵石吗？哪怕1枚也行。我弟弟的灵染蒸发了，疼得满地打滚。我今天去求钱管事提前预支下个月的份例，他不但不给，还把我赶出来了。我实在没办法了，整个丹房只有你不会笑话我。你先回去照顾你弟弟，一切总会好起来的。既然血气可以激活炉子，那灵气应该也可以才对。既然真的可以，这样一来我就可以不用再消耗血气了。怎么回事？难道需要不断输入灵气？果然是这样，灵气需要不断输送才能激活。不过输送的灵气越多，激活的时间就越长，这样也不错了。未来境界高了，一切都不成问题。炼气1层稳了，再多养些料，2层也不是没指望。沈烨，你看看你这眼圈，熊猫似的。没事。还没
事，钱管事那黑心肝是不是又罚你干夜活了？大半夜不让人睡，使唤牲口呢。正好，这样也省着我去解释。你别忍着，这么熬下去，铁打的人也垮了。要不我去跟管事说说。别去，你这人怎么跟头焖牛似的？点点，钱管事巡夜走西边那条道，脚臭味老远就闻得着。你听见动静就装睡，准没错。你弟弟怎么样了？老样子，前儿又咳了血。等我攒够了灵石买凝魂草，他会好的。会好的。拿去。这是什么？我今天在那堆废渣的最下面刨出了一座碎成渣的旧炉子，这是我从炉瓶缝隙里一点点抠下来的，不知道是什么丹药的残留，但里头还有点灵气。你抠这个干什么？你不是说你弟弟的灵隐症需要灵气洗脉吗？这东西虽然杂质多，但灵气是真的。你拿回去用水化开，等底下的黑渣沉淀了，把上面那层清水喂给你弟弟喝，应该能压一压他的病。你骗人！你白天被钱胖子往死里使唤，晚上还去废墟里刨这些破烂给我弟弟续命，谁你怎么这么傻啊？赶紧拿回去救人。记住，要是有人问起，就说是你自己在山里挖的野手根熬的水，半个字都不能提我，懂吗？沈健，你放心，我以后白天只要有空就来废炉院外头帮你盯梢，只要钱帽子往这边走，我就在墙外头咳嗽。不用，顾好你自己。开炉。炼气2层，成了。这东西不能再藏在柴堆底下了。钱管事，您这么早就来后山巡查呀？经典废料，给我让开！大白天关着门，你在里头偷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管事大人明鉴，这屋子四面漏风，弟子正在和泥糊墙。糊墙？糊墙能糊出一股药香味来？给老子让开！给老子让开！还真是烂泥扶不上墙的穷酸货，连个破洞都当宝贝捂着。别他娘的在这磨蹭了，赶紧滚去前院领份力，去晚了连个泥渣都分不到你嘴里。王二，炉子烧烈一口，赔。李三，上月迟到2回，罚。这月地火堂损耗大，都担着点儿，每人扣2成。下一个，阿苗。管事大人，这数目不对啊！我上个月替内门跑了10几趟腿，说好的额外是额外赏1块灵石的，怎么连底薪都扣没了？扣没了，老子还没找你赔钱呢！你运药渣的时候踩坏了药园2株异阶灵草，还有你用的那些破背篓，全算损耗。怎么，这笔账你要让宗门替你垫？我没有，那灵草明明是内门师兄比剑士削断的。沈烟，这是你的分力，拿了赶紧滚！造孽哟，那钱是给他弟弟治病的。嘘，小声点，你想替他出头？上个月那个多嘴的被寻了个错处，赶出宗门了。也是，咱们这种货色，命都捏在人家手里，认了吧。别哭了，现在哭也没有用。可是我弟弟，大夫说，要是断了药，他的经脉就要烧烂了。看样子不能再拖了，得找个由头。你先回去照看你弟弟，别做傻事，熬过今晚再说。钱胖子，这次的货色成色如何？嘿嘿嘿，都是刚从库房里拨下来新货，足足20粒养元丹，这成色到了坊市黑市上，至少能翻个几成。这匣子上怎么还留着你们玄霜门库房的火气封记？你也不怕露馅儿？哼，怕什么？库房那帮瞎子，只要拿回扣，
谁管你账面对不对？我已经把那些发霉长毛的陈年废丹全塞进库房的杂物箱里顶账了。这火气风气留着，到了仿市人家才信这是正宗的仙门好药，能卖得更贵。行，还是你心黑。谁在那儿？娘的，一只鸟，老子疑神疑鬼。那身形瘦瘦小小的，不像个成年杂役，回头得好好查查。咦，居然出丹了！这股子温补的药气，像是治伤养气的，料味的足，出的就不再是散料，居然是成丹。如果拿去仿市，应该能换不少灵石。不行，一个伪灵根杂役，凭空拿出成丹去仿市换钱，查起来第一时间就会出事。神夜，早啊！早，你弟弟怎么样了？药断了，大夫说再抓不上药，撑不过这几天了。没事的，我再想想法子，总会有办法的，对吧？再等等，会有办法的。我还有活，先走了。这药力绝对能把阿苗弟弟的灵坎症压下去，可直接送出去太冒险了，必须找一个来路正当的由头。就他了。咦？哟，沈废物又在垃圾堆里刨食呢。捡个瓶子，还能盛点水。穷酸样。人证有了。神剑，这是什么？扫废料时扒出来的，瞧着没坏透，你拿去给你弟弟试试。废料堆里捡的？这是丹药？我不知道，但我捡到的玉瓶密封得很好，外面那层黑的应该是渗进去的丹毒灰，里面的灵气还没散干净。你要是怕就扔了，反正钱管事不会给你灵石。除了这个，你还有别的路走吗？记住，如果有人问起，就继续说是你在后山挖野兽根熬的水，这东西是从土里刨出来的，一旦见光，钱管事会扒了你的皮，也会要了我的命。我死也不会说半个字。靠演戏只能这一时，最要紧的还是尽快把修为提上去。成了。糟了，气色太好，要露馅了。我弟弟昨晚彻底退烧了，今天早上居然能下地喝粥了，那药真的神了。你没出去乱说吧？我当然没有，我连我爹娘都没告诉。可是今天早上我领活的时候，钱胖子突然把我叫过去，阴阳怪气的问了我半天。他问什么？他问我既然没领到灵石，我弟弟怎么突然就好了？我记着你的嘱咐，一口咬定是自己在后山挖了野草根熬水喝，瞎猫碰上死耗子。可是他看我的眼神很不对劲，他好像根本不信。他还说什么了？他最后冷笑了一声，说草根要是能治灵石病，还要炼丹师干什么？然后他就往后山这边来了。我知道了，你赶紧回去干活，别让他看见咱俩在一块儿。
管事大人，您怎么亲自来这毒气熏天的地方了？我听说阿苗那个得了灵染症的半死人弟弟突然活蹦乱跳了。小丫头片子说是在后山挖了草根，可我怎么觉得这事儿没那么简单呢？沈燕，你跟那丫头走得挺近啊，她弟弟的病能好，是不是你在这废六堆里翻出了什么不该碰的宝贝，偷偷送给她了？管事大人真是太抬举弟子了。大人，您看看弟子这副半死不活的鬼样子。弟子要是在这废料堆里真能翻出什么治病救人的宝贝仙丹，早就自己吞下去保命。哼，那他弟弟的病怎么解释？大人明鉴，弟子不敢隐瞒。前几天大人命弟子搬空那座渣山，弟子挖到最底下的时候，确实还刨出了一个摔碎了半边的破玻璃渣瓶子。那瓶子里剩了一点发黑发臭的药渣泥水，闻着比这院子里的味道还恶心。恰好那天阿苗来哭诉，说他弟弟快痛死了。弟子看他可怜，就把那点发臭的烂泥水刮下来给了他，全当是死马当活马医。弟子只是个杂役，哪知道那种烂泥水真能把人灌活了。要是大人觉得那破瓶子也是宝贝，弟子这就去茶杂山里，用手把那些碎玻璃碴子全给您刨出来，供大人仔细检验。行了，别在这恶心我了，算那小畜生命大。你给我老老实实在这搬你的药渣，少在背地里搞这些上不了台面的小动作。是，多谢大人不怪罪之恩。果然，钱管事用这废炉院里最烂的陈年毒渣，装进有库房火系的箱子里，送回药库顶账。这木签就是他不小心撂下的催命符。看来是连这最后一点清净都不肯给了。沈清，快开门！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让你这几天别往废炉院跑吗？出事了！我刚才去前院倒泔水，路过管事房，听见钱胖子在里头摔杯子。他跟手底下几个打手放话，说今晚就要查抄废炉院。他说你肯定是在这废院子里挖到了宗门遗世的重宝，或者是在练什么吸人精血的魔功。他今晚带人来，要连地皮都刮下去3尺，把你活生生扒一层皮下来。你快跑吧，顺着后山那条小道跑，趁他们还没来，跑出山门去坊城里躲躲。跑不掉的，我一个杂役，没有录影，连护山大阵都出不开。再说了，我跑了你怎么办？钱管事抓不到我，转头就会去查谁给我通风报寿。你想让你弟弟刚捡回一条命，就去给你收尸？这跟你没关系，你现在留在这里对我更加没好处。你先回去吧。你走。管事大人，这么晚了，大人怎么带人来这晦气地方了？少他娘的装傻充愣！沈燕，老子盯你3天了，一个小小的伪灵根，哪来的本事治好那丫头弟弟的灵染症？你真当老子信了你那个破烂泥瓶的鬼话？管事大人这话说的，弟子实在听不明白。给我搜，翻箱倒柜的搜，哪怕是挖地3尺，也要把这小子藏的赃物给我扒出来！大人，屋里没有。那堆废茶山呢？他既然说东西是从土里挖的，就给我去土里找。管事大人，这块墙皮的泥是新的，里头是空的。好你个小杂碎，还真把宝贝砌在墙里了。老子倒要看看你这泥巴里头孵的到底是个什么金凤凰。
这是个什么破玩意儿？管事大人，这好像就是个废碉。沈燕，你他娘的费这么大劲儿，就在墙里砌了个破废炉子！管事大人，有些东西藏在墙里，是怕脏了别人的眼，但有些东西，若是挖出来了，可能并不是什么好事。果然是你，好的很！你个小畜生，死到临头还在这装神弄鬼！老子今天就算把你大卸八块，也是替宗门清理门户！给我拿下！慢着！哎呦，执事大人，您怎么深夜屈尊来这等污秽之地了？弟子见过执事大人，弟子要呈给执事大人的正是这个。钱管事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这小畜生偷了宗门的丹药，对，这丹药是他偷的。执事大人，你看，属下正是来查抄赃物的。执事大人明鉴，这颗丹药绝非弟子偷盗，而是钱管事大人赏给弟子的。放你的狗屁！老子什么时候赏过你这种好药？大人，您有所不知，这几日钱管管大人总是深夜外出，今晚更是反常，莫名带人来砸了弟子的住处，还硬要说弟子墙里那块补墙的废炉是邪物。弟子实在害怕，便想起了几日前在后山密林里捡到的这颗丹药。弟子害怕钱果人大人杀人灭口，这才不敢声张。弟子也是被逼无奈，才敢将此事禀报执事大人。你放屁！你血口喷人！我根本没去过什么密林，也没见过什么散修。是吗？这时我会如实上报内门，你最好祈祷库房那边的账能对得上，否则……执法堂弟子听令，将钱管事拿下，押回执法堂严加审问。沈燕，你个小杂碎，老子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你叫沈剑是吧？回大人，正是弟子。这废炉院虽然是个污秽之地，但也是宗门的地方，好好干，宗门不会亏待你的。是。哦，一个入门不久的伪灵根杂役，居然能借力打力，扳倒一个炼气5层的管事。回长老，那名叫沈进的杂役心思的确深沉，而且他虽然极力掩饰，但属下还是察觉到他体内的真气比刚入门时凝练了不少。哦，有点意思。去查查他的底细，看看他到底是真的走了狗屎运，还是身上藏着什么我们不知道的秘密。听说了吗？钱管事昨晚被执法堂带走了，怎么没听说？据说是查出了他盗卖库房丹药的铁证，连火星木签都出来了。活该！这老狗平时克扣咱们多少分力，早该下地狱了。姓名：废炉院沈燕。多谢管事。沈烨，你听说了吗？钱胖子倒台了，执事堂连夜查了他的账，发现他不仅盗卖丹药，还贪没了药园的灵草，据说至少要被发配去荒药园做苦役。听说了。你这人怎么一点都不高兴啊？钱胖子一走，咱们以后的日子就好过多了，我弟弟也能吃上几天饱饭了。我还有活要干，先走了。啊，等等，这个给你。你弟弟还需要抓药，你给我这个干什么？这本来就是我之前欠你的，要不是你挖出来的那个药，我弟弟早就没命了。这灵石你收着。想要快速变强，我必须弄到更高级的废料，甚至是内门那些炼废的丹药，而这些东西只有地火堂才有。废炉兰杂役沈西，接令，从今天起，你被调去地火堂，给莫长老打下手，赶紧收拾东西过去。好，弟子这就去。不知是哪位管事大人的恩典，让弟子能去地火堂伺候。恩典？你去了就知道了。那老疯子的地火堂可比你这废炉院难熬10倍，
去晚了，当心他拿丹炉砸碎你的脑袋！只能先把他留在这里，等我在地火堂站稳了脚跟，再找机会把他弄出去。这就是仙人。庸才，全都是庸才！这火候差了足足半成，整整1炉的养元丹全被这帮蠢货给毁了。外门杂役沈沁，奉命前来地火堂，听候莫长老差遣。你就是那个废炉院过来的杂役？回长老，正是弟子。他们把你塞到我这儿来，是觉得我这地火堂已经沦落到要靠一个废物来打杂的地步了吗？还是说，他们觉得你这个能在废炉院里翻出古药的奇才，能给我这老骨头看出点什么门道来？长老说笑了，弟子若真有那等本事，早就被带走了，哪还有机会来您这里修行？那双火灵草、赤枝、3七独断肠混一块儿了，你去把它们分开。做不好就给我滚回你的废炉院去。弟子领命。火灵草叶背有绒，断口发红，赤枝好认，伞盖一圈年轮纹。3七的须根带苦，独断肠，根色发青，闻着有股子腥气，沾不得汁水。分得还不错。这都是谁教你的？这些东西如果没有点药理常识，还真不清楚。回长老，弟子家里是采药的。采药的。这半个月，地火堂那些炼废的药渣就归你处理了。弟子领命。地火堂所有炼废的药渣，这可是天大的恩典啊！火分3候。看药，看炉，看天时。这离火草昨夜刚收过巢，你还敢用平时那套死板的猛火去逼？1炉好好的养元安，全让你这蠢货烧成了烂泥。你过来看火。火分3候，起火要猛，这叫逼性。养丹要稳，这叫辅性；收炉要闭气，这叫锁精。半个时辰不许走神。看糊了，这1炉引气丹连着3天的火候全废，到时候我拿你那条废命赔。弟子记下了。火候勉强能看。火分3候，看药，看炉，看天时，又学了一样。别以为分对几样草，看好1灵火，就算入了丹道的门。炼丹的真东西深着呢，你这辈子怕是摸不着边儿。就说这丹分阶也分文，炼气吃的是1阶丹，筑基的人吃的是2阶丹，再往上便是3阶、4阶。老夫这辈子都没见过几回。同是1阶丹也分高下，丹面光秃秃的是下品，养出1道纹是中品，2道纹是上品，3道纹则是极品。不过丹药也是双刃剑，吃多了容易在身体积累丹毒，除非是那3纹的极品丹，毒性几乎微乎其微。可惜那种丹药非顶级炼丹师难以炼制。丹纹越多，药力越足，丹毒也越少。我这炉子恰恰就能够提高丹纹。不过正常人也没那么多丹药可以吃，你明天卯时过来，迟到1刻就不用来了。是，这一天学的东西比我在废炉院摸索半个月还多。火候、变药、丹方，这些正经炼丹的门道，我得学。学会了，将来我那炉子养出来的东西，才说得清来路，看得懂成色。这是
怎么回事？难道要炸炉了？他这是在修自己？炉子温养的速度更快了，难道是我一直在温养药渣，而炉子也一直在吃这些药力，所以他修回来了一点。喂的越多，他就越强，他越强，我攒的就越快。终于练气3层了。之前喂养不了的药渣，现在居然开始被炼化了。这炉子能炼化的药渣品质，竟和我的境界相关。我的修为越高，能温养的药渣上限就越高，而我的修炼速度也会越快。弟子沈燕见过莫长老，弟子来倾倒废渣。沈燕，这废渣都是你清理的？回长老，是弟子请运的。老夫说你清得干净，你行这么大礼做什么？不敢瞒长老，这半个月清运废招，弟子从清走的废料里留了些还残着药性的残渣，带回废炉院练手。一个连火脉都经不住的伪灵根，留那带火毒的胶渣做什么？拿去仿式哄人，还是觉得自己命长，想把丹毒往肚子里塞？弟子拿回去是为了练习变药和控火。弟子见废招里有些药香未散，到了可惜，所以就把废招碾碎，任它的寒热交为药香。那废招对弟子来说，那是能摸到丹道的唯一东西。你说你练过变药和控火，今天刚送来3份凝气散粗料，你当场控火3份料。你若能给老夫练出1炉丹来，你留发招的事老夫就准了。若是3炉全废，你就滚回废炉院去。怎么怕了？怕炸炉，但也怕一辈子只会倒擦渣。弟子遵命，请长老督场。老夫倒要看看你怎么折腾。虽然我没用真火练过，但我这半个月凝气散的药香，我已经摸过几百遍。只要照着这老头平时骂人的那些口诀，未必不能成。养丹要稳，复兴。收炉闭气锁精，这也要老夫教你。继续，还有2份。才来到地火堂没几天，就靠自学来的知识成了2炉，这天赋！你爹是采药的？是，从小摸草药，家里靠这个糊口。宗门里那些内门的天才都叫老夫一声疯子，他们觉得有天品的法器，有上乘的丹序，这丹药自然就能堆出来。小子，你是个伪灵根，天赋烂到了泥地里，但你肯下笨功夫。你走的就是老夫这条路，从今天起，你就当老夫的记名弟子吧。地火堂里的废料照旧由你清运，但空闲时间你随时都可以来这内庭炼丹。记名弟子，名分，护身符。这老头嘴上刻薄，手已经挡在我前头了。弟子沈寂，拜见师傅。把你那身破烂换了，这是丹房学徒的行头。往后你在地火堂帮工学艺，别穿得像刚从灰堆里刨出来，丢老夫的脸。谢师傅。明天卯时过来，迟一刻就不用来了。弟子记住了。哟，换新衣裳啦！听说你今儿被莫长老收做徒弟啦？我就说嘛，你肯定不是池中物。瞎传的，不过是记名挂个徒弟的名分。看我能认几味药，留下打打下手。那也比我们这些扫地的强。对了，我跟你说个稀罕事儿。今儿听管杂役名册的张婶念叨，说咱们这些杂役，只要修为熬过了炼气3重，就能去执事堂领一门最不值钱的防身小神通呢。咱们这种伪灵根、下灵根的杂役，修的比谁都慢，还废料，熬到3层都得耗上好些年。筑基更是想都别想，我呀，这辈子怕是没指望喽。炼气3层，我恰好跨过了这道坎，
可领神通要在执事堂登测，当场演练真气。我一个伪灵根，入门没多久就修到3层，这晋升速度根本解释不通。这法术看来暂时是领不了了。你说那个叫沈燕的杂役，今天被莫言收做了记名弟子？回长老，千真万确，底下人亲眼看见莫言让那小子碰了地火，还准他进出内堂。莫言20年没收过徒弟，今天居然看上了一个伪灵根。前有钱管事栽在这个杂役手里，后有莫言破例收徒，短短1个月，动静未免太多了些。要不要敲打莫言？不必，一个伪灵根翻不起什么浪。倒是那座废炉院，这么多年也该好好清一清。吴长老有令，封锁废炉院，一只苍蝇都不许放出去。执事大人，柴房搜过了，什么都没有，院墙底下也看过了，全是死土。执事大人，那咱们还去地火堂抓人吗？抓个屁！这地方连根毛都没查出来，你拿什么理由去地火堂抓莫言的徒弟？那老疯子要是护短发起疯来，你我谁能担待得起？回去禀报谷长老，就说废炉院彻查过了，除了满地丹毒，什么异常都没有。是。慢了，起火太慢！你当这是在村里炖肉吗？火星全散了，重来！今天就到这儿。你天赋不错，但对地火的感知还是太糙。休息一下，先去把这地上的废料扫干净。是，师傅。等等。接着，这是老夫当年在地火堂看火20年，自己瞎琢磨出来的一点破烂东西。里头没什么高深的法诀，全是些费力不讨好的死规矩。内门那些天才嫌他粗鄙，不屑一顾。你既然是个只会下笨功夫的，就拿去看看吧。多谢师傅。哼，别高兴得太早，这半个月老夫会考到你。要是你连这破书里的东西都吃不透，就别怪我不留情面。这不是什么炼丹法诀，这分明是一本拆解药香的奇书。火逼则药裂，文腐则药醇，死定药性不如听其枯熟。难怪我用百炼炉提纯出来的纯料，总是带着一股淡淡的焦味，因为我根本不懂药性，我只是机械的将灵气灌进炉子里，任由炉子去分辨杂质。聚灵丹是最容易炼成的丹药，也是许多丹师练手的丹方。看来这废炉院的那些废料，10有8九就是弟子们练习的作品了。观火如观脉，听药如听风。丹阶定境界，丹闻定成色。一闻，用别人炼废的渣子，我竟然回炉提纯出了一颗真正的一文中品丹药。那就是莫老疯子新收的徒弟，听说是废炉院来的扫地杂架，还是个伪灵根。凭什么他一个杂役能天天待在丹房里，我们这些内门弟子却只能在大殿里共用这些破炉子？喂，那个扫地的，去把那边架子上的紫叶兰和地黄根给我拿过来，动作快点儿！要是这炉聚灵丹耽误了时辰，你这10条命都不够赔的。是，师兄。紫叶兰性寒，主生津；地黄根性温，主固本。等等，这地黄根的颜色不对，残卷上说地黄根性温，外皮应该是暗黄色，但这把地黄根根须处却有一丝不正常的灰白，这是受潮了，而且是受了极重的寒潮。聚灵丹的丹方里，紫叶兰本就性寒，如果再加入这把受了寒潮的地黄根，寒性叠加，这炉子……师兄，你个杂役有什么事？这把地黄根似乎受了潮，师兄若是就这么扔进去，这炉聚灵丹恐怕会寒气过盛，药性冲突之下容易炸炉。你们听见没？
一个连引气入体都费劲的伪灵脉，居然教本少爷怎么炼丹？你懂什么叫聚灵丹吗？你懂什么叫药性冲突吗？你以为你跟在莫老后面学了几天，就真的把自己当成炼丹师了？本少爷炼了3年的丹，这地黄根就算受了潮，我也能用真火把它烤干，用得着你在这里多嘴？你给我睁大你的狗眼看好了，本少爷是怎么把这炉聚灵丹炼成的？怎么回事？这药味怎么融合不了？不好，药性失控了！快退，这炉子要炸了！吵什么？一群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废物！紫叶兰配上受潮的地黄根，这他娘的是谁教你这么配药的？你当自己是炼气宗师吗？敢用死火去硬压寒毒，没把你炸成飞灰，已经是你命大了！赶紧把这蠢货给我抬下去，别在这碍老夫的眼！你刚才看出那把地黄根有问题了？回师傅，弟子只是觉得那根须的颜色不对，随口提醒了一句。是那位师兄道法高深，不屑听弟子的妄言。随口提醒，跟我过来，去一趟山门外的青木坊市，单子上的灵药，地火堂库房里断了档，你带着灵石去给我补齐，挑成色好的买。师傅，这单子上的药分量极大，弟子脚程慢，来回怕是得耽搁不少功夫。老夫让你去你就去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腿慢就慢慢走。师傅只是怕我锋芒太盛，出去外面避避风头。沈剑，沈剑，你要下山去访视，对不对？你这是？大夫说了，我弟弟的灵隐症虽然被那瓶蛊药压下去了，但病根还在。要想断根，必须得用到一味叫凝魂草的药引。这东西丹房里没有，管事们就算有，也绝不会卖给我们这种杂役。沈剑，你能不能在访视里帮我打听打听？我知道这点钱肯定不够，但我可以给你干活，以后你院子里的活我全包了，求求你。凝魂草是一阶上品灵药，极辛极寒，我只能帮你探探路子，成与不成，我不保证。探探路子就行，谁要馅儿，我就是砸锅卖铁也去凑。你路上小心，黑松林里不太平。开过房的法器。原来这世道能换钱的东西这么多，300块下品，我一个外门杂役，半年才得1块下品灵石，就是攒一辈子也换不来一柄最下等的飞剑。算了，眼下还是先把师傅要的东西买了。掌柜的，1阶灵风草，成色中等，来10斤。这批玄冰根根须有些干，药力散了不少，价格再降点吧。行。掌柜的，您这儿可有凝魂草？凝魂草，那可是上阶的灵芝，我这小店不进货那种货。掌柜的，您这儿消息灵通，不知道可有门路？城东黑水巷尽头有个姓秦的散修，刚从独沼泽回来，兴许你可以去问问。多谢掌柜。不过那家伙心黑手狠，你一个炼气3重的小娃娃去了，怕是被他连皮骨头一起吞了。多谢掌柜提点。天色不早了，现在去找那个姓秦散士变数太大，炉子放在柴房也不安全，当务之急还是先赶紧回宗门。有人在跟着我。
我被盯上了。这位道友，至少练气5层的修为，打不过。走这么急做什么？是有什么要紧事吗？不知这位前辈可有何吩咐？弟子是玄霜门里的杂役，奉命下山跑个腿。听说你在仿石暗巷里打听了凝魂草的下落，身上应该带了不少灵石吧？识相点，把你身上的灵石全都交来，我心情好，或许能放你一马。前辈说笑了，晚辈一个杂役实在没有多少灵石，躲不过了。不过既然前辈开口了，那晚辈自然要孝敬给您，只希望能留晚辈一条生路。你个小畜生！我要把你偷心剥皮！粉末只能拖住他几息的时间，必须找到拖住他的东西。我看你往哪儿跑！好啊，你这只只会钻泥洞的老鼠，怎么不跑了？敢阴老子，下辈子投胎记得把眼睛擦亮点儿！墨林凶兽，什么鬼东西？八阶墨林凶兽！居然是法术秘籍！此地不宜久留。还好没事，炼气3层，在玄霜门外面也许还能缩着头，可放在庞大的修根阵前，炼气3层还是太低了，必须尽快提升境界。去之前老夫怎么交代你的？天色不对，就在坊市多等一日，明早安全了再回。你倒好，非要赶在天黑前穿过黑松林，下不为例。弟子记下了。成色不错，这趟差没白逃。回去休息几天，先把身体调理好了再说。是。沈剑，你身上怎么这么多口子？荆棘挂的，不碍事。你每次都说不碍事，每次都要自己逞强。坊市没现货，那个凝魂草没找到，不过城东黑水巷尽头有个散修手里应该有。真的？我准备过2天再去看看，总会好起来的。总会好起来的。终于突破炼气4层了。宗门的法术不能去领，但这流火术是外面捡的，即便练了也没人知道。果然没那么简单，不过也不急于求成，慢慢参悟，总能学会。是同一天入门的周衍，他居然炼气5层了，这就是天灵根吗？听说了吗？这周师弟已经教授为亲传弟子。别挡道！莫长老，下个月就是真传选拔初赛，弟子想借地火堂主炉半月，冲刺2文聚灵丹，还请长老行个方便。行个方便？我若不借呢？弟子奉掌教一脉手令，借用地脉主炉炼丹。外门杂役的凝气散，毁了重练就是了，耽误了我炼制巨流刀，误了斗丹大会上的脸面。莫老五，你担待得起吗？撤火，给他让出来。这药方，我在师傅给的残卷上背过无数遍，主要是离火草，性烈如火。
周师兄的炼阳诀越来越纯熟了，这等狂暴的地火都能瞬间驯服，不愧是上品木灵根。不对，他在强行把离火草的狂暴药性揉碎，根本没有给药材融合的时间。这就像是把几块不同的生铁用锤子硬生生砸在一起，表面上看着成了一块，内里却全是裂缝。收！二文去煎药。成了，12文！周公子天纵奇才，此等丹药闻所未闻。你那套慢吞吞的笨法子早就过时了。修仙界只认出丹的快慢和品阶，你守着那些杂糟熬一辈子有什么用？急火猛药，丹纹散乱，看是2文，可实际药力和1文丹药差不多。师傅，这斗丹大会，杂役能报名吗？能。宗门规矩，只要是丹院所属都能报名。可是，你拿什么去比？去了就是自取其辱。弟子知道了。终于练成了，从现在起我应该也算是半个仙人了吧？把火稳住！老夫说过多少次了，复火脉的火力不纯，不能硬逼。去逼他庸才！火脉被抽走了大半，你们连最基本的控火都做不到了吗？再这么下去，这个月的历丹交不上，整个地火堂都要受牵连。火脉都让周师兄征用了，我们有什么办法？师傅息怒，这个控火的活，不如交由弟子来做吧。这副脉的地火，弟子或许能控。你一个扫地的伪灵根，也敢大言不惭？胡闹！师傅，让弟子试试吧。你确定？弟子确定。好，你来。行啊，让他试，我倒要看看一个扫地的能练出什么狗屁丹药来。一会儿炸了炉，可别怪我们没提醒你们。这副火脉的火虽然驳杂，但终究就有脉络可循。一生存。他居然真的稳住了火候！这小子的控火手法看似笨拙，实则精妙到了极点。这种对火候极其入微的感知力，根本不是看几天书就能学会的。这得是经过了成千上万次的反复淬炼，才能形成这种中央人血乎本能的肌肉记忆。这小子到底背着我偷偷练了多少炉丹药？师傅，药液融合了。好，准备收火。好小子，居然真的成丹了！但看我这半吊子的控火手法，就算能成丹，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补齐300炉的数量。但如果用百炼炉温养的材料炼丹，丹药之间将会极其容易融合。有了它们做引子，成丹的速度将会提升数倍。莫长老，300炉历丹还没交足吧？我早就说过，你那套老掉牙的法子没用。现在误了期，我看你这执事的位置也该换人坐坐了。啊！这不可能！这种橙色的凝气散，怎么可能是你们用复火脉炼出来的？你们作弊！这绝对是你们从外面买来充数的！周师兄说笑了，这些丹药都是在这地火堂里当着诸位师兄的面炼出来的。好，很好。
给我查清楚这个沈进到底是什么来路。我要知道他这半年在玄霜门里到底接触过什么人，去过什么地方。属于静而风不止。这气息不对，一文是中品，2文是上品，这居然是2文丹药。师傅说过，寻常丹师一辈子也就练些无文下品，2文上品得是有些年头的丹师，撞大运才出一路。这凝血丹虽然是最好练的那种，可它的的确确是2文。青崖村采药人之子韦灵根，分到废炉院当杂役，后来拨给莫言打下手，没了。没了？就这些？翻遍了，就这些，一个干干净净的穷杂役。地火堂不是缺一味赤焰砂吗？那东西只有南边火云沟才采得到。师兄的意思？火云洞的路要过黑松林，林子里最近不是很太平。盯着地火堂，若沈季出门，就让人跟上。傅卢这2日火性发飘，赤焰砂有些压不住了，得去采集一批新的赤焰砂。青雾坊师也在南边，正好顺路把凝魂草换了。师傅，我去吧。你去做什么？上次外出的事情忘了？弟子认得山路，正好也想去青雾坊师买几样东西。这避火符和驱瘴丹拿着，赤焰砂买不到就算了，人给老夫回来。弟子记住了。不对劲，我被人盯上了。被发现了，动手！别让他跑了，包抄了他！师兄，找死！在这么偏僻的地方埋伏我，不是巧合，有人在专门等我出门。周延，凝魂草怎么卖？30块下品灵石。我没有灵石，用丹药换。寻常丹药我这里不缺。2文凝血丹，草归我，丹归你，换不换？道友慢走。给我交差了。斗丹大会，阿苗，凝魂草买到了，你拿回去化水，分3次给你弟弟服下，他的灵石症便能断根了。谢谢沈烨，我别哭了，以后好好照顾你弟弟。2文竟是上品的养元丹。炼气5层，斗丹大会，我们连凝化成丹都有些困难，去参加比赛不是自欺欺人吗？废炉院杂役沈烨，报名。你，一个伪灵根杂役去斗丹大会，你是想去擂台上给大家表演扫地吗？
师兄说笑了，弟子当然不奢望能拿到名次，弟子参加大比，只不过是想沾沾仙气。算了，反正参加斗丹大会没说杂役不能参加，报名费一块下品灵石。你可知上了那个擂台，签的就是生死状，炼丹比拼，稍有不慎，炸炉反噬，连命都保不住。弟子知道，但如果连上去的胆子都没有，弟子这辈子就真的只能扫地了。里面记载了几种偏门的控火手法和古丹方。你既然报了名，就别给老夫丢脸。这半个月你不用来大殿扫地了，去柴房把这本破书给老夫啃透了再出来。多谢师父。肃静！现在开始斗丹大会初赛，炼药。每人一丹，匣中真伪药材混杂，药离火候皆列于木签中，移注箱内，写在纸卷上交验。炼不清药，答不上理者，直接落选。看那废炉院的泥腿子，还在闻药渣呢，估计连药材都认不全吧，连变药这关都过不去，上来就是丢人现脸。色不对，是去年的陈货。这株火灵草根须发青，应该是火蛇草。3青已知配地龙血誓，火几成忌什么？这是护脉丹的药理。正赛考题：护脉丹，限时一炷相伴，成色不入流者即刻淘汰。护脉丹，这可是服用筑基丹的辅药之一，药性极其刁钻。正赛刚开始就这么难，淘汰也狠啊！初赛第一轮不过筛掉了一半人，这正赛的架势，怕是成色稍微差一点的，直接就要被卷铺盖赶下去。快看那边，那个废炉院的泥腿子居然还在台上！第一轮算他走狗屎运，刚好卡着线过了。我看他这正赛怎么死！3青青枝，地龙血菜，百步草。药材虽然没问题，但这3味主要的药性极其暴烈，稍有不慎就会在炉膛里炸开。他们说的没错，护脉丹确实难，难就难在要用极稳的文火，一点点把这3种暴力的药性熬成一团和气。这需要对火候有着近乎病态的精准控制，这不正是我最擅长的？什么？2文上品，成色甲等晋级。开！这护脉丹1文逼近2文，这成色眼看就要够上品了。逼近2文，这不可能！他那个破炉子连火星子都快灭了，怎么可能练得出这种成色？绝对是运气！他这火候，瞎猫碰上死耗子罢了。劳烦之事，弟子这笨手笨脚的，能勉强压线过关，实在是不容易。废炉院审验，晋级下一轮。他那火候弱得跟火苗一样，
凭什么能炼出逼近2文的丹药？如果让他在决赛上当着全宗门的面炼出了和我一样成色的丹药，不行，我绝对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。师兄，那小子，闭嘴！去北辽库找刘执事。他不是火候稳吗？我倒要看看，用那等尸毒深重的废草，他那点可怜的魂火是能炼出丹来，还是能直接把他的炉子给炸上天？刘执事，师兄，这事儿风险太大了。明天是斗丹大会决赛，古长老亲自在台上盯着，这药材要是出了岔子，插到我头上，我这执事的位子保不住不说，命也得搭进去啊！查？你当古长乙是闲得发慌，去查一个外门扫地杂物的底细？打开看看。周师兄说了，你只要把这事儿办得干干净净，这10块中品灵石是定金，等那小子在擂台上炸了炉，还有10块。行，我干。这是3年禁库的离火草，库房漏雨，这批草受了有潮，尸毒都进根须里了，一直扔在角落里没处理。药力流失就算了，这尸毒才是最要命的。离火日本就姓烈，那小子正赛记录我看了，用的是极弱的文火，这尸毒深重的陈草扔进他的温火里，根本化不开，只会越捂越胀，不用半炷香，铁定炸炉。好，很好，装好。明天发料的时候，亲手递到那小子手里，别出岔子。师兄放心。前院分下来的灵米粥，我没舍得吃，给你留的。你明天要上决赛了，不吃点有灵气的东西，怎么撑得住？你留着自己吃。你弟弟刚断了病根，正需要补气血。他好得很，今天都能下床走路了。莫长老刚才在前殿急得直转圈，说你这回要是丢了地火堂的脸，他要扒了你的皮。师傅还说什么了？这是斗丹大会发的衣服，让你明天决赛记得穿上。他让你别硬撑，他说周衍那种人手里好东西多得很，你一个杂役能进决赛已经是祖坟冒青烟了。好，我记下了。你快回去吧，免得被人看见。认输保命。明天决赛，周衍绝不会让我安安稳稳的把丹练完。决赛第一题，灵气丹。居然是2文！下一题，又是2文。离火草一株，核对无误，便接封条。弟子愚钝，想请执事做个见证，这封条是完好的。废话，备料库出来的东西，封条还能有假？赶紧验药。那杂役在磨蹭什么？还能干什么？怕了呗！这小兔崽子，平时手脚挺灵脉，今天发什么呆？能混进最后5人，已经是走了狗屎运。 3年以上的陈货，受潮发霉，湿毒深重，这草里的火性早就散了个干净。离火草性烈，用文火根本化不开，越武气越胀，直到把整个炉子炸得粉碎。好狠的算计，可这局未必没有解法。沈师弟，现在退赛还来得及，免得一会儿炸了炉。周师兄多虑了，药材很好，弟子不敢挑剔。既然没问题，那就签字画押，生死状一签，各安天命。验药毕，开炉点火。湿毒深重，不能用猛火硬逼，否则会化为灰烬。寻常猛火又会炸炉，可若把猛火压到极致，反而能把最后一丝火性逼出来。快看，周师兄动手了！这控火的手法，不愧是木灵根的天才，太
太霸道了！以死承担，绝不拖泥带水。他在干什么？熬粥吗？这点火候，连离火草的皮都烤不入化吧？完了完了，这废物怕是连提存这一步都过不去，就要炸了。这小子火候怎么压得这么死？离火草不吃这种软火呀！莫长老，沈姬是不是紧张了？你要不要出声提醒他一下？闭嘴，观其不语。他自己选的火，死也得死在炉子上。这杂役的火候有点意思。顾长老不过是修为不济，真气孱弱罢了。伪灵根能做到这步，也是极限。闭嘴，看着。尸毒入体还不炸，我看你能憋到什么时候？陈草里最后那一丝火性被文火耗出来了，但是不够，药力塌了，成不了丹，不能直接融合，必须把散开的药量分次阴引在一起。就干了！成了，炸死他！给我下注！时辰到，熄火！朱师兄承担了，倒下！开炉验丹。这竟然成了！没炸，那废物的炉子没炸，不仅没炸，你看那成色，出丹了！原来如此，那药材应该是有问题。这小子硬是用文火将药性一点点给逼了出来。验丹。头号案台周衍承担3颗，一阶2文上品。5号案台沈进承担3颗，一阶2文同为上品。平手，一个外门杂役跟周衍打平了。打平？我用上好的极品灵草跟一个用废草的杂陈打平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用的明明是陈了3年的离火草，湿度那么重，火性全无，你怎么可能炼出2文？周师兄，我的料是陈的，您是怎么知道的？这料是备料库贴着10字封条，当众发到我手上。从接封条到点火，您远在头号案台，连碰都没碰过我的料盒。您怎么知道那离火草是陈了3年的？啊！周师兄这是自己承认了，他早就知道沈进的药材是废料。堂堂天才，竟然对一个杂役用这种下作手段！够了！执法堂何在？内门弟子周衍涉嫌买通备料库纸罐，调换斗丹药材，犯规落败，将周衍与刘执事一并拿下，押入执法堂大牢，严加查办。沈毅，你以为赢了我，这事儿就算完了？你给我等着！周师兄慢道，真是丢人现眼！拿着好刀子，竟然还去暗算别人。亏我还以为他是真的炼丹天才，原来全靠作弊。干得好，没给老子丢脸！玄霜门斗丹大会，头名外门沈剑。一个伪灵根，半年从凡人熬到炼气5层，又在斗丹上稳得反常，是有些意思。明日一早让他来内堂见我。顾长老这时候找我，绝不是家长那么简单，我绝不能露出马脚。弟子沈剑奉诏觐见。坐，不必拘束。弟子不敢。昨日那一炉用陈了3年的离火草，还能炼出2文上品，说说怎么做到的？回长老，弟子也是被逼到墙角，弟子只会一样笨法子，用最弱的文火，一分一分的熬，能成是侥幸。周师兄要不是用了那等陈草，弟子那炉死火，怎么也赢不过他的烈焰。一个伪灵根
半年从凡人熬到炼气5层，这进度连上品灵根都未必有。你这修为是怎么修上来的？长老明鉴，弟子出身青崖村，从小跟着爹上山采药。这宗门里不要的废料、毒草，弟子全当宝贝捡回去，像村里熬冬药一样，一锅一锅的熬成药渣汁，生吞硬咽。生吞杂招，不怕丹毒烂穿了肠子？怕，疼得满地打滚。但弟子资质太差，不用烂命填，连引气入体都做不到，好几次差点毒死，硬是靠着命硬熬了过来。这修为，全是药渣里带的毒火催出来的虚浮真气。那你昨夜控火的手法呢？弟子人笨，学不会那些花哨的控火诀，师傅就罚我天天守着地火堂那些没人要的破炉子烧火，烧烂了1000次，也就记住那点死板的火候了，全靠师门锁教和死磕的笨功夫。好一个勤能补拙！玄霜门就缺你这样脚踏实地的弟子。你这次斗丹夺魁，为地火堂立了大功，宗门赏罚分明。我做主破格提拔你入内门，明日起搬出废炉院，去主峰的翠直居，那里灵气充沛。宗门每个月再给你调拨3瓶中品养元丹。去内门，这哪是赏，这是要把我时刻监视起来。长老厚恩，弟子万死难报，但弟子不敢去。哦，别人求都求不来的造化，你敢推拒？弟子有自知之明，我一个伪灵根，占着内门的好洞府，拿那么高的阅历，内门的师兄们一人一口唾沫也能把我淹死。我胆子小，受不住这份眼红，求长老收回成命。再说了，弟子习惯了废炉院的清醒，那儿灰大，适合我这种笨人闷头烧火。去了干净地方，我反而连火都生不着了。既然你执意要在烂泥里打滚，那就随你。退下吧。多谢长老成全，弟子告退。苦修药渣，倒也说得通。一个伪灵根能这么熬上来，是有几分硬气。长老，这审进可要属下多留意着些。一个外门杂役，翻不出什么大浪。不过，一个伪灵根半年修到炼气5层，到底少见。地火堂那边平日多看2眼，他若有什么出格的举动，回头说一声便是，不必声张，更不必惊动莫言。是。奇怪，这瘴气似乎又浓郁了几分。需要禀报宗门吗？暂且不用，或许是地气翻动罢了。顾寒山没拿到实据，暂时不会动我，可他盯上了我，我就不能再随意温养丹药了，这修行进度将会被耽搁。修下炉！你是谁？你可以唤我炉丁。炉丁？嗯，你是这炉子的气灵？差不多吧。你怎么突然出现的？这炉子到底是哪儿来的？我本随百炼炉沉眠，你这半年喂的勤，炉火之力把我刺激醒了呀。至于从哪儿来，我自己也记不清啦。反正我只晓得我能辅助你用炉，旁的想不起来了。你说辅助我用炉，怎么个辅助法？我演示给你看。分解、温养这类粗活，我都可以带你照看，而且我还能同时温养5、6炉哦。5、6炉同时温养，自动分解。往常我亲手熬夜死定，撑死了也只能同时养2炉，而且废料还得我自己一点点去调。你现在是炼气期，我最多只能帮你养1阶的丹和料。你要是想养2阶的，得你自己先突破筑基才行哦。
我明白了。那还没说完呢，还有一条最重要的规矩，你要是亲手把一味丹炼到3文圆满，我就能把那丹方整个摸透啦。摸透了，然后呢？然后往后不用你动手，只要你备好料丢进来，我也能替你把那味丹自动炼出来哦。3文圆满就能替我自动承担，这等于只要我把路打通一次，他就能源源不断的给我讨出成品的极品丹药。小丁，除了我，别人能看见你或者听见你说话吗？看不见呀，也听不见的，我只认你。没人盯着，不代表没人惦记。虽然不用再时刻盯着炉子，但这炉子的来历也变得更加神秘了。要是让外面的老怪知道了，我这炉子能自动量产极品仙药，莫说玄兽门，整个修仙界的人都会来把我活剥了。小丁，从今天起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这炉子里绝对不能透出半光亮和声音。放心吧，别人发现不了。你醒啦，昨夜的料全养好了哦。真的完全不需要我温养，这哪是省力，这是凭空多长出了好几双手。小丁，以后这手炉的操活全归你了。好哦，你安心做你的事去吧。小丁替我把之前的杂活全揽了，我剩下的功夫就可以全砸在修行上了。炼气6层，宿主修为到炼气6层啦，我养料的效率也跟着提高了一些哦。可这个炉子总不能一直撂在这墙角。其实它根本不必撂在外头呀。什么意思？这炉子认了主，早跟你的血脉相连了。你修为到了炼气6层，神识也够用了，所以完全可以把它收进识海里头的。要用时，只需要你一个念头就可以了。而且百炼炉自带防探查能力，无论是谁都无法发现它的存在哦。可以收进身体里，那这样一来，岂不是连最后的风险都没有了？居然真的可以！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用怕炉子丢失了。姐姐，出大事了！邵小六，外门那个管药田的赵小六死了。他3天前接了杂物，去南边黑松林采药，就一直没回来。今天早上，巡山弟子在林子边缘找着他了。遇上妖兽了？不是妖兽。巡山弟子说，赵小六身上连个撕咬的伤口都没有，但他浑身的血气就像被什么东西生生抽干了一样。他那张脸白得跟纸一样，全身干瘪的就像放了几年的陈皮。宗门今早已经彻底封了山门，执法堂放了话，没有特批的铁牌，任何人不许迈出山门半步。血气被抽干，难道是邪修？这味道不对劲，不是风吹过来的，是有什么东西把这味道带进了宗门。这种血腥味儿，难道真是邪修摸进玄霜门了？绝对不能跑，只要一动，活人的气血就会像黑夜里的火把一样射线。背过去了！何方魔孽，敢闯我玄霜门！神剑，开门，快开门！出什么事了？你昨晚没听见动静吗？魔道的斥候摸进咱们宗门了，就在
什么？魔道？别咋咋呼呼的，是嗜血宗的畜生，他们是冲着咱们玄霜门的地脉和丹道秘藏来的。师傅，那斥候抓住了吗？抓住个屁！那东西滑溜的像泥鳅，挨了大阵一记杀招，硬是拼着重伤遁出去了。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宗主已经下了令，全宗封锁，任何弟子不得擅自离开宗门。弟子遵命。这些日子我就待在院子和地火堂，哪儿也不去。算你小子脑子清醒，这几天你们两个注意点，这天可能要变了。昨晚那只赤石仙虽然被赶出去了，但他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我得尽早做好准备。师勋，立刻出发去地火堂报道，宗门全面战备，前线急需大量军需弹药。莫长老点名要你过去。是，弟子这就去。来了，废话少说，这炉是300颗前线急用的凝血丹。师傅，你过来，接手困位的火候，给我稳住，一定不能自乱阵脚。弟子明白。这小子的底子越发扎实了。主人，之前的废丹都温养好喽。接下来除了温养凝血丹，再帮我提取些毒粉。好哦，下一炉预计在2个时辰后完成。宗门现在疯了一样备战，可这门未必守得住。我一个炼气6层，真到了震破成摧的时候，连当炮灰的资格都没有。真乱起来，丹药和手段都要准备好。神剑，阿苗，你怎么来了？外面情况怎么样了？外头都说第1道防线失守了。你弟弟呢？还在山上吗？我弟弟病好以后，前些日子我就托人把他送回镇上了。好歹真乱起来，不会牵连到他。那就好。神剑，这……别出声。这瓶凝血丹你贴身藏好，只给你自己用。后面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我们得先给自己留点保障。如果真开仗了，你就立刻往后闪退，千万别往前凑，更别逞强。活着最要紧，知道了吗？都认真点，古长老到了，长老巡视区区进度，所有人守好火候。古长老，莫只是这几日辛苦了，这些丹药足够前线支撑半月，分内之事，不敢言苦。继续赶工吧，宗门的安危有赖诸位。风停了，真正的大军就在眼前了。东边平原前线吃紧，增援开战。3号镇台的弟子灵气阻上，要不让宗主故障趴下下去。神剑，3号守阵，先用凝血丹稳住。来了。我的经脉举不住真气了。张嘴。平原前线后撤，所有伤员送入阵内。外面那群魔修是拿命在压阵，我这炼气6层的底子，扔进那种战场里，连个水花都翻不起来。这威压比古寒山还要恐怖得多。血雨真人，是血宗的血雨老魔，他竟然突破半步元婴了。双寒，你这护山大阵还能撑多久？
血雨，300年前的旧账，你我两宗早有了断，如今来犯，究竟何意？了断？300年前，你玄霜门联合正道围杀我嗜血宗，断我一脉道友的时候，怎么不提了断？这笔账，本座记了300年，今日连本带利，丹道秘藏，地脉气运，本座都要一并讨回。一指就压垮了一处阵眼。神剑，玄霜门是不是守不住了？先别慌，再看看情况。地脉之力，如果只有这点手段，那玄霜门可撑不了几日。今日本座罚了，给你们3日时间。若3日之后还不交出地脉和玄霜真经，那么阵破之时，玄霜门从此覆灭。3天，我们还有希望吗？阿苗，回去把需要带走的东西收好，再去后库找2套杂役的衣服。3天，我们得先备一条退路。我知道了。你们说掌教会把玄霜真经交出去吗？玄霜真经，这不是宗门的核心功法吗？所以说，如果真把真经交出去，那玄霜门也就名存实亡了。那怎么办？谁知道呢？听核心弟子们说，掌教和长老们现在还在主峰没出来呢。交出真经和地脉，他们简直是在做梦。若是连这种条件都应了，那我玄霜门不如直接解散算了。不教，3日之后大阵一破，满门皆要沦为血石。师兄，这满山可是数千条活生生的人命啊！今日退一步，玄霜门还能存在吗？只要弟子们还在，宗门总能重新建立起来。如今仙盟动荡，嗜血宗选择在这时候动手，明显是有备而来。不用吵了，交出丹经与核心传承，等于自断我玄霜门的根脉。我辈修士宁为玉碎，不为武权。传令各堂死守大阵，能拖1日是1日。我但愿上下是与宗门共存亡，绝不向魔道低头。好，寒山师弟，若真到了那一步，你就带着真经和核心弟子从后山密道突围吧。师兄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真经若交出去，玄霜门名存实亡；若不交，血雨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当今之计，只能把其他弟子留作弃子，让血雨相信我们绝不妥协。只要真经和核心弟子还在，玄霜门就还有希望。师兄放心，我定以性命护全我宗传承。沈清，去把那边的灵芝分拣好，别磨蹭。师傅，外头的情况您听说了吗？少听那些乱七八糟的，专心练好我们的丹药就好，其余的自有宗门替我们扛下。师傅，您去歇一会儿吧，我来帮您看会儿火。不用，这炉是极品凝血丹，火候一变就废了。你也别闲着了，趁这个功夫，不如去多炼几炉丹药。外面怎么样了？听说主峰那边在调人，许多核心弟子都往后山去了，但其他弟子只能留在宗门，不许乱走。核心弟子往后山走，其他弟子却被勒令留下，这不像是去守山。你的意思是，不能同等宗门救，我们也要自己想办法。从现在起，你别去主峰，也别靠近山门，就待在后院地窖口附近。那你呢？师父留在这里，我不放心。一旦有意，我会带师父去找你。出。不会养凝血丹了吗？不养了，全部用来提取毒粉。接下来要规划下道路，首先排除南面。黑松林全被魔修的大营扎满了，那是条死路。
正门有胡宗大阵的阵眼，一旦打起来，那里就是个绞肉机。只有东边是悬崖绝壁，魔修最少，宗门的守备也最松懈。从地火堂排泄药渣的那条水沟钻出去，只要能到崖壁下就能活命。3日之期，今天才第2天，那老魔头既然有把握碾死我们，怎么可能真的好心坐在那里等足3天？我不留在这儿，那老魔头要吃人，我不想被扔进血池里熬成人干。你疯了！外面全是魔修，你能往哪儿跑？防线那么长，总有薄弱的地方，总比在这儿等死强。放手！现在人心混乱，或许是离开的好时机。今晚就带着师傅从东边崖壁的暗绳道走，一刻都不能多留。那是外门的赵师兄。此人昨夜子时，妄图从东边崖壁的悬索私逃下山，已被巡山暗哨当场拿下。东边崖壁，那里竟然已经布了巡山暗哨。上交有令，大敌当前，全宗封山死守，没有主峰调令，胆敢靠近宗门边界半步，视同叛宗投敌，私自出逃者，杀无赦。东边崖壁封死了，现在整个宗门就像一个被铁皮焊死的铁桶。但也不是没有机会，一旦大阵破碎，全宗必定会大乱，到时才是唯一的生机。又来了，这都是今天第4回了，他们到底打不打呀？给我个痛快吧！那老魔头根本没打算等满3天，他在用这种手段把玄霜门上下的精气神一点点凌迟活骨。去凝血草。师傅，宗门彻底乱了，等阵一破，您得跟我走。不走，我走了那些弟子的丹药怎么办？这炉丹救不了玄霜门，大阵一破，覆巢之下，您连渣都剩不下。那老子就跟这口炉子死在一块儿。我是炼丹的，火没熄人就不退，要走你自己走。既然说不通，晚点就别怪我了，也不能留你在这儿等死。我昨天跟你说的话记清楚没有？记清楚了。晚点一旦阵法被破，你就立刻钻进后院那个地窖里，除了我，不管谁来都别发出动静。那你和莫长老，我自有分寸，活下去。时辰还没到，他们果然不会真的好心等足3天。阵破了，魔修进来了，快跑啊！守住关隘！血雨老魔，你敢随我山门？彻底完了，逃命现在是唯一的活路。别打跑！按计划，现在全宗大乱，那条去东边崖壁的死路肯定没人守了，大乱就是唯一的活口。但我得先把那个焦老头弄出来。师傅，大阵碎了，快跟我走！我不走，丹还没出炉。玄霜门的丹师，死也要死在姑子面前。哟，这儿还有2个漏网之鱼呢。这老家伙修为不弱，先拿下他。死到临头还在炼丹，既如此，我就成全你。师傅，什么假钻来的东西！走！我的丹药，别管他了，命要紧。小崽子，躲哪儿去了？找到你了，躲不掉了。
师傅，得罪了。这是魔修道上淬的毒，疗伤丹只能止血续命，化不开这毒，上哪找对症药材去？我守着炉子熬了大半个月的底牌，一场乱子下来就快打光了，准备的丹药和毒粉太少了，还得去接阿苗。出来，帮忙扶住他另一边。神剑，莫长老他死不了，药力稳住了。双寒，你救不了这满山的弟子。自今日起，玄霜盟将在北域彻底除名。我不能吸。神剑，怎么回事？地在动。龙脉断了，玄霜门彻底没救了。阿苗，到我跟前来。听好了，玄霜门没了，我们现在要往东边悬崖跑。我扛着师傅，你走在前面探路，只要发现不对劲，你就立刻趴下装死，记住了吗？我记住了。走！救命啊！我冤家！真晦气！堂堂传承了700年的门派，连点油水都没有。千万别动，等他们离开。这边没有，去那边看看。趁现在，快走！好臭！这样正好，臭味能遮住我们的气息。正常魔修也不愿意来这种地方。你在前面开路，我在后面拖着师傅，爬到尽头就是悬崖。神剑，到头了。还在。只要顺着这根绳子下去，就能钻进悬崖底下的迷雾里。阿苗，你先下去接应我们。阿苗，神医是魔修。哟，看看我发现了什么？没想到居然真有老鼠想从这里逃走。这气息至少也是炼气9层。前辈明鉴，弟子只是地火堂杂役，身上就只剩下几颗辟谷丹，还望前辈成全。杂役能一路摸到这东崖，你们倒是会藏，真是可惜了。不过我可以给你们一道生机，谁先断了另外2人的退路，我便放他离开，怎么样？只剩这小半瓶迷烟料了。神医，你们先走，我给你们断后。师傅，滚！我这把老骨头还能替你挡一下，你们2个滚得远远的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哟，真是好一出感天动地的师徒情深啊！我改主意了，今天你们一个也别想离开。前辈，如果今天我们就要全部离开，小子找死！我的眼睛！阿苗，抓住绳子！这样，最后一点毒分也没了，再遇追兵，只能正面对敌了。
不好！这么高摔下去，阿苗和师傅肯定扛不住。是废灵潭，丹方700年排放药水的地方。活下来了。神仙，这里到处都是火毒。沿潭边找道路，先离开这片火脉。修为大约在筑基7层上下。谁在那儿？前辈明鉴，弟子一路逃亡至此，身上确实一穷二白。没关系，正好拿你们的精血祭阵。这是储物袋，太好了！有了它，我就可以随身装些废料，再也不怕没料温养了。都仔细点儿，山洞、树窟窿、乱石缝都查一遍。听说有几个弟子顺着崖底逃出来了。猎犬闻着味儿找过来了，走，往更深处钻。先在这里藏一会儿。这边没有，走，去下一道领宿，别让别人抢了先。神姐，他们走了。别动。这边缘的青苔不对劲儿，不像是被野兽踩的。躲不过了，只能动手了。什么东西？看看有什么能用的东西。太好了，是解毒丹。这是什么？算了，先收起来。安全了，出来吧。找个稳妥地方歇脚，再走一段，跟着我，别怕。到了。沈燕，这地方可真热闹，我们这算活下来了。700年的玄霜门全成了废灰，别看了，走。宗门没了，人还得活，先在这镇上找个落脚地。让开，没长眼啊！沈剑，我们去哪儿？老长老身上烫得厉害。先弄点银子，兜里几块下品灵石没法用，坐吃山空早晚饿死，得有个细水长流的景象。掌柜的，收获吗？看你这一身风尘，也能掏出好东西，拿来看看。几根不值钱的野草，这把破铁片子更是连刃都卷了。10个金钱，不能再多了。你少蒙我！我爹说了，这匕首是深山老林里从一个死掉的仙尸骨头堆里捡出来的，好着呢。你不识货，我找大裤子去。哎，你这愣小子急什么？看你带着老小可怜见的，我当积德了，1块下品灵石，外加20个齁钱。2块灵石，20个齁钱，少一个子儿，我都不卖。行，算我今天倒霉，拿钱滚蛋。就这套院子，位置偏了点儿，可有院墙，关上门谁也碍不着谁。2间正房，后头有水井灶台，半个月10个大钱。行，租了。这可比在山里提心吊胆强太多了。我去后院打水，把灶台升起来，今晚吃顿热乎的。玄霜门往南，乱石阵。老头子，出山了，命保住了。我的丹炉带没带出来？带什么丹炉？你现在连个水瓢都端不稳。毒是解了，
可你真气干涸，经脉亏损的一塌糊涂，老是在这硬板床上躺着，养上10天半个月再说。你，老头子还能骂人，阿苗还在，这就够了。看见没？今天傍晚住进去的，看清了，一个病得快死的老头，一个丫头片子，一个半大小子，全是生面孔。听说北边大山里出了事，最近逃出来的散修多，这3个指不定也是露出来的肥羊。那小子白天在杂货摊儿可是卖了2块零食呢。明天哥几个来拜访拜访，教教他们乱石镇的规矩。几个凡人地痞，凭我这副肉身底子，一只手就能料理。可这镇子水深，大铺护院黑市气息，必有筑基豪强坐镇，稳字当头。要养丹，先得有料。之前在废炉院，满院没人要的废丹废料，但现在需要想想办法了。老板，你这堆渣子还要吗？不要的话，给我2大钱，我帮你搬走。看来也不难，又一回白手起家，比当年在废炉院里抠废料踏实多了。出。都是炼废的下脚货呢，温养1夜能出几炉聚灵丹哦。宿主要像之前一样养成3文吗？不必，只要无纹的就够了。好啊。身上只剩几块灵石了，先倒腾些无纹丹换灵石，稳妥一点。我想出一点聚丹药，掌柜的看个价。成色普通了点儿，10颗8块下品灵石，压了2成也罢，反正是白捡的料，成。阿苗，那药汁子泛白沫了，火候没掐准。早说了，无火煮沸，文火慢熬。知道了，莫长老，这可是沈芊芊没量就去换回来的，您就将就着喝吧。跳的还是虚浮，没个小半年缓不回元气。嘿嘿嘿，住的挺安稳啊，一家子病秧子。前几天搬来的吧？懂不懂乱石镇的规矩？你们要干什么？交地头钱，每月5个大钱，交不出钱，今天就拿这丫头抵债。县城师，仙师饶命啊！小人有眼不识泰山。初来乍到，两眼一抹黑，正好可以利用。起来说话。命我暂且给你们留着，但我们的底细最好烂在肚子里。往后镇上有任何风吹草动，都立刻来报我，懂吗？懂会懂。往后小人就是仙师在镇上的眼睛，有消息头一个报信儿。做好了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滚吧！吓死我了啊！我还以为又得拼命。沈姐，你刚才拍碎石头那下，真有仙师的派头。药干熬好了，先给师傅端进去吧。哎，炼物造伪，再以神识御之，看似是一门功法，其实包括了炼制和御伪的内容。练到后期，傀儡竟能与真人无异，这也太神奇了。炼物造躯，神识复灵，傀儡灵不灵，使用的材料占了很大部分原因。真难啃，金玉纯润，躯玉坚，灵玉足，凭炼气6层，顶多只能造个最低等的小傀儡，到后期竟能以自身为形，制作和本人无异的傀儡化身。不过功法还在其次，难的是金属材料，光是一个最低级核心就得耗1大块精金，连料都凑不齐，这路难道真的走不通？宿主，其实百炼炉也拥有温养金铁的能力哦。你说什么？百炼炉除了能提炼丹药，自然也能提炼金属呀。方法也和你温养丹药差不多，杂的能炼成纯的，次的能炼成好的。而且啊，只要投进去的料够多，照着一块好金属的样子，还能仿着炼出更多一模一样的来嘞。是了，他连药力都能温养，那金属也是同理。如果真的可行，那这功法简直就是为我量身打造。只要有充足的时间，我甚至可以做出整支军团。先找时间买一小块金晶试试看，不能急。师傅，你醒了。
你大半夜不睡觉，又在鼓捣什么名堂？闲着也是闲着，随便看看。瞎折腾！你小子炼丹比我有天赋，千万不要走错了路子。您老赶紧躺下吧，魔毒刚拔干净，经脉还没接上，别乱动真气。我自己有数。沈记，莫长老这几天气色好多了，你也别太拼了。对了，你那天一掌就把石墨拍碎了，你现在到底到什么修为了？炼气6层。6层？我才炼气1层晃悠，你怎么……运气好一点罢了，你千万不要到处乱说。那我干脆装作不知道好了，反正有你在，我心里就踏实。掌柜的，你这里有没有金晶可以买？金晶可不便宜，打造兵器时掺入一些，就可以使兵器更加锋利坚固。5块下品灵石。又是个吞灵石的窟窿，最低级的材料都这么贵，可这钱省不得。给我来1块。再要1套刻刀。客官，您要在这金晶上刻画，普通的刻刀可不行。我这里有一套极品刻刀，算你3块灵石，一共8块灵石。再给我来1灵石的普通铁。普通铁，1灵石可是能买不少。留个地址，到时给你运过去。行，这样一来就都被切了。出。成了，真能练。往后只要凡铁充足，我就能拥有无限金晶了。先试试。料坏了金属，需要重新打造。看来这门功法的难度比我想象的还要恐怖。好在我可以直接让百炼炉修复。宿主，算上这次，已经是第11回报废了。这活真不是人干的，力道重一丝符文就可穿，轻一毫符文就断掉，比炼丹还熬人。再给我拿1块金晶。宿主，你今夜的真气消耗的差不多哦。这阵纹讲究气运连贯，我只能靠数量磨出手感来。反正我们能无限试错。再来。沈烨，先歇会儿吧。你看看你那眼睛，红得跟兔子似的。快了，就快摸到门道了。你这整天划拉这些铁片子，到底要刻什么名堂？弯弯绕绕，比鬼画符还难忍。一点防身的小物件儿。成了，恭喜宿主！第1套最浅的驱动符文，总算是完成了。躯壳有了，核心也到位了，最后一步就是神识。哎呀，沈烨，这是个什么怪物？活的？不是活物，是个傀儡。走2步，把桌上那截废木炭捡起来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厉害法宝呢，这小铁人也太笨了吧，连块炭都拿不住。不过看着倒还挺憨的。这是傀儡术，傀儡一道，筑躯炼核，克服筑灵，每样都不比炼丹省心。不过这傀儡术你要是能练起来，也算是个不错的手段。只是你要清楚自己是伪灵根，有些东西在精不在多。师傅，弟子记住了。这小东西笨手笨脚的，看着倒有意思，以后让他帮我看着灶火、递柴，也省得我2头跑。确实笨，不过造傀儡最难的3道坎，躯壳、核心符文，我算是初步走通了。哎呀，这就没劲儿了。沈志，你造的这小铁人也太偷懒了，搬1根柴就歇大半天。我灌进去的那点神识本来就弱，核心用的又是最入门的金晶，躯壳更是凡铁拼的，能动弹就算不错了。28块下品灵石。我让你买的那些布阵的材料买了吗？买了，没敢买那种带灵光的高阶阵盘，在黑市淘了几杆最不起眼的迷踪预警旗，埋在墙根底下了。你小子办事靠谱。出。宿主，今夜要练什么？帮我温养些聚灵丹，我现在的重心还是要放在修炼上。
收到。别人修炼是顺水推舟，我修炼就是拿刀子一点点刮骨头。破！又好穿了一道墙。你说了没？铁鹰堂的人昨晚又在南街那边拿人了。怎么没听说？说是抓了几个私下卖聚灵丹的散修。内镇那位老祖最近似乎在闭关冲击境界，需要大量的灵药。铁鹰堂下了命令，镇上所有丹药的进项都得过他们的手，抽30%的水。30%？嘘，小点声。那位筑基老祖脾气喜怒无常，铁鹰堂又是镇上的地头蛇，手底下炼气后期的狠角色好几个。你要是不想有事的话，就管好你的嘴。铁鹰堂，筑基老祖，垄断低阶丹药。墙根的迷踪预警阵被触动了，有人，而且不是路过的凡人。阿苗，进屋，把门拴上，不管听见什么，别出来。去床底下，趴着别动。铁鹰堂的3个炼气期，后头2个仅多炼气5层，带头这鹰钩鼻气息后时至少炼气8层，甚至9层。这乱石阵的水真是不浅。你就是那个最近在镇西黑市兜售聚灵刀的散修？是在下，几位可是有什么吩咐？哼，在乱石镇开路卖丹，没去黑市的丹行挂名报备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卖给成山药铺的那几炉聚灵丹，我们查过了，这段时间你出的丹药可不少。在下早年跟人学了点炼丹的土法子，守着炉子熬，才多出了几炉。管你什么土法子，识相的，我给你2条路：一，连人带方子并铁鹰堂的丹房，月例灵石照发；2，这4炉你想留也成，每月炼100颗聚灵丹，3成送到我们铁鹰堂来，1颗都不能少。3成，100颗，真当我是会下丹的金蝉？前辈明鉴，这丹，在下守着炉子不眠不休，1月也熬不出100颗呀。熬不出是你的事儿。不能动手，这人是炼气后期，背后又是那闭关的筑基老祖，此刻露半分锋芒，便是引火烧身。别装死了，7天后我们再过来，识相的就别动歪心思。这乱石镇方圆100里，你一个炼气期的散修，跑不出铁鹰堂的眼皮子。交3成是不可能的，今天交3成，明天就是5成，养肥了他们的胃口，那才是真正要命的。但我打不过铁鹰堂，不代表别人不行。这镇上想咬铁鹰堂一口的，绝不止我一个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先稳住，这3天后先假意应承，照他们的规矩备30颗丹，让他们以为我是块好捏的软石玉。假意？那7天后呢？7天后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别怕，没事的。你帮我去找上回的那几个破皮，我想托他们打听件事。这镇上谁跟铁鹰堂有过节？沈进，咱们辛辛苦苦熬了半个月的家底，真就这么白白给他们？给，不仅要给，还得恭恭敬敬的双手奉上。东西给了，鱼儿才能上钩。阿苗，去后院吧。不管前院听见什么动静，都别出来。时间到了，丹呢？你要是敢说凑不齐，凑齐了。前辈，上交堂口的30颗都在这儿。哼，算你小子识相。记住，下个月也是这个数，敢少1颗，老子扒了你的皮。是。30颗丹药买你们3条命，很划算了。铁鹰堂的鹰管事今儿要在北角收一大批极品聚灵丹。北下帮，你们敢劫老子的大！劫的就是你，还要留下，留你全尸！收工。
交了，交了，30颗。黑沙帮的人胃口好，连袋子一块吞了。不错，在这吃人的地界，借机打力，藏好刀锋，才能活得长。铁鹰堂那帮蠢货，到死都不知道是怎么死的。去歇着吧，这阵子怕是要乱上几天了。等我再过几天，我的伤势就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到时我看还有谁敢来惹我们。铁鹰堂的鹰管事死在柳叶巷那一夜之后，乱石镇乱了整整1个月。铁鹰堂被黑沙帮趁势吞下了许多地盘，但黑沙帮也因此伤亡惨重，开始休养生息。院里那株枯树落进了败叶，附上了数9的寒雪，又抽出新绿的嫩芽。1年过去了，师傅经过1年的休养，元气已经基本恢复，并且依靠丹师的身份，在镇子上安稳了下来。果然还是不行。自从1个月前突破炼气10层后，我就发现寻常丹药已经无法继续提升，这样下去不行，得问问是怎么回事。师傅，弟子有个疑惑，同是修士，为何有人能修到筑基，有人却困死炼气？这瓶颈究竟是何说法？瓶颈人人都有，可什么时候撞得密不密，全看根底。天资上佳的炼气13层都未必卡，资质寻常的11、12层就卡关，得寻好丹，耗年月慢慢磨。那灵根再差些的呢？再差些便是伪灵根，根骨上限低，真气积到炼气10层，往往就会先撞关，而且从这一关起，往后每一层直到冲筑基，关关都是死关。每过一关都得靠筑基丹那样洗精伐髓的引子或高阶奇珍硬顶，少一样你就钉死在遍地。你当筑基修士为何那般金贵？多少天才就倒在这吞金吞玉的关隘上，耗尽寿元也没能凑齐那口续命猛药，何况你这根脚？弟子明白了，筑基丹以我如今的手艺足以炼制，可那几味引药连大宗门都视若珍宝，这穷乡僻壤更是有价无市。我这炉子只能化废为纯，却变不出天才地宝，难道真要这么慢慢磨下去？不行，我连玄霜门那场天塌的魔劫都熬了过来，又岂能100年后老死在这小镇？最近一直有风声，北边无尽山脉的上古秘境封印快松了，筑基丹的丹方我有了，缺的就是天才地宝，在乱石镇根本买不到，我必须搏一把。哪怕只从边缘捡到一些残破的天才地宝，我也能用百炼炉温造成翻盘的倒牌。炼气期不会是我的重点，我要筑基。回来了，师傅，弟子想出去一趟。出去？去哪儿？做什么？黑道里一直有个传言，北边无尽山脉有座上古秘境，快现世，弟子想去碰一碰机缘。你疯了！那等大凶之地，连大宗门都要争抢，你是要去送死？弟子知道凶险，可守在这镇子里，终究只是尘世一角，想去看看更广阔的天地。玄霜门那场魔劫，弟子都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了。让为师想想，容为师替你筹划筹划。无尽山脉在乱石镇正北800里，那地方常年毒雾弥漫，秘境封印一松，大宗门们势必会全往那边扎。你这点底子挤进去连水花都翻不起，这是老夫早年的身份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药盟的1阶丹师。药盟是炼丹师的松散势力，各地设分舵，揣着它，你就是有来路的丹师。修真界谁也保不准受伤，一个能炼丹的丹师，正常没人会恶意结交。这是老夫这辈子一笔一笔记下来的丹方，从凝气散、聚灵丹、凝血丹，到突破筑基的筑基丹方都在里头。这方子或许在你手里还能有点用。多谢师傅。这些您和阿苗收着，灵石够你们安稳些日子。师傅身子大好，凭您的丹道本事，在镇上立足绰绰有余。机缘再好也没命金贵，那秘境在边缘捡漏就好，核心地带不是我们该碰的。明白。这段时间多谢师傅指点。
去吧，活着回来。仙师老爷，您要的消息，小的都打听清楚了。说，往北3条大路都被各大宗门占领了，散修过不去。但在西边有条丑鬼剑没人守，只是毒雾弥漫，难以通行。散修们都去那里了。听说前几天有人看到秘境深处有宝光出世。散修扎堆，正合我意。别在镇上提见过我，我若听到风声，你这颗脑袋就不必留了。是，小人一定烂在肚子里。行头齐了，虽然没有那些大宗门核心弟子的多，但应该也足够我此行保命了。东西都带齐了，早些回来。这几瓶聚灵丹给你，修仙别落下，在镇上照顾好师傅。我晓得，你也是，万事小心。走吧，修仙界没有落叶孤根的安生地，磨磨蹭蹭做什么？那是我的，松手！松手！宗门里再不看，好歹还披着层讲规矩的皮，这外头就是纯粹的弱肉强食。喂，那边的新面孔啊，去丑鬼境的，过路费交了吗？前辈说笑了，在下不过游方炼丹师，想去外围碰运气，捡几株灵草营生。一阶丹师，让前辈见笑了。这2颗聚灵丹，请前辈喝茶润喉。大哥是个炼丹的，不知背景，杀了有麻烦。算你懂规矩。丑鬼剑那地方，不是你这半步子能全虚全位进去的。正想请教前辈，一路光听风声，丑鬼剑现在什么光景？什么光景？东边3条大路全被天蓝宗、嗜血宗堵死了，散修过不去，全挤西边丑鬼剑。你当这是善地？在下听说剑底有宝光，是有宝光，可那灵物昨儿又吞了10几条人命，进去10个9个出不来，里面全是急了眼的疯子。多谢赐教，在下胆小，只敢外围看看。一块药盟令牌，加上2颗大陆货，就能体面的打发这帮豺狼。看来药盟的势力也不简单。听说没？青云门长老也带人来了。秘境听说是上古宗门，但如今已是无主之物，见者有份。大宗门吃肉，总得给我们留口汤。真的要进去那灵物吗？听说炼气5层都撑不过3炷香。饿死胆小，撑死胆大。有人亲眼看到秘境有五彩宝光出世。五彩宝光，这么多不要命的散修汤浑水，先不急，正好拿他们探路。这灵物比昨日还浓了，我带的解毒丹恐怕维持不了太久。错过这次，哪辈子才能弄到筑基的机缘？好霸道的武器，修为低些，根本扛不住这灵物的侵蚀。救命！不像是正常求救，是诱饵。这就是修仙界，还没见到真正机缘，就开始明争暗斗了。前面那是赤血藤。嘘，想把所有人也来吗？不对，这不是赤血藤。赤血藤叶间带金纹，藤身红光温润，这株叶脉发暗，根须藏有黑线，这是逆血经。大哥救我！是炼气制藤的妖兽，退！炼气8成一下就没了，这鬼
地方真凶悍。那是什么？站住！看不透，难道是筑基期？前辈有何指教？你躲那边看了半天，在下只是个游方丹师，听见了动静没敢动。炼丹的敢单枪匹马下丑鬼仙？晚辈是药盟的1阶丹师，来碰碰运气。我知道一处上古残阵，你跟老夫走一趟，送你场机缘。多谢前辈厚爱，只是晚辈修为低微，好无大事。给你机缘又不是让你破阵，少废话，跟上。只能找机会了。是。去，踩上去。火脉郁结，踩上去必死无疑。前辈，这地方的灵气涌动，恐怕有诈。让你探路，又不是送死，老夫压阵保你无事，快去！快点，老夫数3手，不踩现在就活剥了你！晚辈这就去。老夫等了30年，这秘境终究是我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你居然没死！不好！一个炼气10层，我不敢信！大半年心血，换筑基老怪家当，值了。阵法破了，快冲！别让天蓝宗的人抢先！来人了！不！别让血血宗的抢了先！天蓝宗的，这秘境和界界可不是你们一家说了算！都去抢吧，抢得越凶越好。就在这儿歇个脚。御景阵，请。想拿我填阵眼，让我看看你的家底。灵石100多块下品，还有3块中品。这是飞剑。保命底牌又多了一把。这是什么？丑鬼后秘境残图，难怪那老头早就知道入口，想借我提前进入这秘境中。这是玉小根，这可是可以突破瓶颈的天才地宝。不过这玉小根怎么好像灵气全失了？如果在别人手里或许价值不大，但在我这里，小丁，宿主唤我做什么呀？这玉髓根能温养吗？可以哦，只要不是烧成了灰，百炼炉都能重新温养出它的药力呢。好，要多久？保守估计要温养3天哦。放进去开始温养。好的，交给我吧。只要3天，玉梅根活过来，我就能撞开炼气10层的瓶颈。内围是不能去了，那些筑基和金丹的老怪物全集在中央地宫，若是去了渣子都剩不下。外围东侧，废弃灵药园，正适合我。这外围
果然不止我一个想捡漏。毫无声息摸到玉锦阵边缘，连一丝灵力边动都没漏，这是使用了隐匿符。晚了。几块下品灵石，2瓶解毒丹，几张隐匿符，就这也敢来干黑吃黑的买卖？此地不宜久留，得立刻去东边废弃灵药园。连一株能用的灵草都没留下，晦气！这些修士都是验过拔魔的性格，没想到刮得这么彻底。不过这里一片荒芜，没人探索，刚好适合我闭关。就在这儿了。宿主久等了，玉髓根已经重新焕发药力喽！真的活了，这就是天才地宝吗？不愧是天才地宝，这灵气太猛了。炼气11层，灵气居然比10层强了将近1倍。后面还有12层、13层，大圆满，每一层都要更珍贵的天才地宝。我必须继续寻找新的机缘。最危险的地方，也是机遇最大的地方。好可怕的气息，是金丹期强者在交战吗？师兄，这阵法好像破了，这是上古留下的残阵，阵眼那块绝对是镇书灵晶，拿了它咱们这趟就值了。2个炼气8层，居然敢跑这么深入，不好，是连环阵！快，师兄！这中段比外围凶险了数倍不止。这种地气郁结的隐蔽处，最容易长出灵药。那是地心肉宗阳，不对，他的灵髓早就干枯了，怪不得没有凶手守护。不过这却便宜了我。这泥里还有东西。这是什么？材质看着不普通，但却检测不到任何灵力波动。小丁，宿主，有什么可以帮你的？看看这块枯根，还有这牌子。这枯根温养5天，大概就能重新焕发药料了。好，立刻开始温养。能认出这牌子是什么材料吗？认不出来，非金非石，也不属于灵植范畴。算了，能和地心肉痛饮埋在一起，应该不简单，先留着再说。核心禁制怕是被打碎了，这个秘境里到底藏着什么？这一趟的收获已经远超预期，不过要突破筑基还不够，只能继续往里走了。好恐怖的威压，这绝对不是筑基期能弄出来的东西。宿主，那片灵土里检测到许多高级灵植的气息。难道是上古神药？难怪那些老祖都打出了神火。
纪元出事了，快出！那些金丹强手教授的重心，肯定不是我能伸手的地方。上古药棚的地块都被掀到了外围，那些大修眼里只有完整良药，散落的残根断枝才是属于我的机缘。去，前面探路。去破顶望风，有人靠近，立刻示警。千界藤断根，收了。赤身胶皮装起来，筑基主材料玄霜草、聚灵阵碎晶石全进去。有了这些灵芝，我连冲击13层，甚至大圆满的灵药都不用愁了。这是金晶魔药，还有这块通体透着天然极寒煞气，绝非凡品。小丁，这2样东西，百炼炉能动得了吗？暗金那块可以，可那块冰蓝的，宿主你的修为还温养不了哦。之前的地心肉苁壤已经温养完毕了哦。现在不是突破的好时机，先出去再说。不能再留了，使者生变，必须尽快离开这里。师兄，这片灵染像是从核心药源里震出来的。上古药源调出来的残料也能养出好东西，下去看看。有人先到了。师兄，下面只有1个落丹的。他在这里翻了这么久，必有收获。要不要先探他的修为？一个落丹小修也敢独占机缘，拿下他！把你那储物袋解下来，扔在空地上。2位道友，在下也是刚到，并没捡到什么宝物。少废话！什么鬼东西！师弟，炼气11层，来了就别走了。流火术，短短1年多时间，解决2个炼气10层只需要几息。这地方不能到了。御景阵，起，开始吧，来吧。城主，卫灵根想往上爬，就得拿命来换。比起100年后化作一具枯骨，这点痛算什么？炼气12层，成了。加上在上古药源的收获，已经足够我突破筑基。趁着所有人都顾不上我，该走了。太可怕了，哪怕只是多看一眼，眼睛都像被针扎一样疼。有金丹强者陨落了。虽然只是残卷，但金丹大能携带的功法绝不简单。
有其他人来了，正面炮肯定会相撞，只能反其道而行了。那边，我亲眼看见宝光落到这边了，都先停手！这里面有地图了，快封锁出口！先甩开他们，找机会再绕回来。有人跟来了。师兄，那小子的气息到这里就断了，这灵犀由灵物凝聚，他一个炼气期，真敢往里跳。你不懂，富贵险中求。如果真有人夺了宝贝，我肯定他绝对会往这里跑。一个炼气大圆满，一个炼气12层，继续也会暴露后背。在那儿！两位道友，有话可以直说。少跟老子装蒜，把储物袋扔过来！我给，我全给，只求两位前辈能饶在下一命，就是现在。不好，有毒，闭气！找死！怎么回事？天崩了！我不要喝了，快疯！不能走主路了。右侧70眼外有一条偏僻栈道，虽遍布火毒，却可以避开人潮。在前面开路。没退路了。给我开！五行血遁，燃血已尽，瞬息百里，天地皆可行。血遁之术，这等造化，居然被我撞上了。眼下我正缺一门逃命的功法，来的正是时候。快到了！这边有人出来了，快拦住他，看他带出什么好东西！这12层的高手，还有飞剑，是个硬茬，找其他人下手。玉景镇，起！活下来了。这残卷连金丹老怪都要争抢，难道是元婴级别的功法？只是上面还残留禁制，需要慢慢磨掉。这有了2种金属材料，我的傀儡又能进一步强化了。这次秘境他们可是帮了大忙。唯一没头绪的就是这块令牌，只能先收着了。眼下最重要的是那几株灵芝，青明藤、地灵髓，还有这颗紫果，这么多，应该足够撞开瓶颈了。炼气13层，也称之为大圆满。
是无数修士终其一生都无法触碰的瓶颈。今天我就一口做起，破开它。炼气大圆满，终于走到了这一步，接下来就是突破筑基了。炼气到筑基是一道真正的天桥，如果没有筑基丹引路，十有八九会经脉尽断。灵根越差，这一关越凶险，我偏不认命。筑基丹材料都收齐了，玄霜草3株，凝元花2朵，再配上一些辅药，省着用能量炼武，但愿能成功。只有5次机会。压住！玄霜草寒性起得太急，凝元花花叶短了半息，没裹住药量。重来。成了。3路废了2路，第3路才保住1颗。这筑基丹果然难炼。继续。居然出了2颗，4颗，4次机会。虽然别人突破1、2颗就足够，但伪灵根的瓶颈肯定不同凡响，4颗依旧不够保险。全部喂养到3碗再说。保命本事还是太单薄，趁这个时间把5行血遁学了。全都3稳圆满，是时候了。灵根越差，这道关卡就越凶险。今天我就来试试这天有多高。只磨掉了外面一层屏障，远远不够。再来！给我开！连续2枚3稳筑基丹，居然还无法突破，我偏不信邪。这一路破空，虽然服用了护脉丹，但筑基药药力太强，经脉依旧有些承受不住了。比例只剩下最后1点了，要不要赌一把？从青崖村到飞鹿院，从黑水巷到愁鬼县，我这一路哪一步不是拿命在赌？成败在此一举。听我开！这一路破空，这有情只求有朝在下风，就连尘世中筑基成了。之外的牺牲都清清楚楚，这就是神识吗？只求有朝在相逢。